哥以前是专业的推拿师，不应让哥给你摁的。不是，我不找男的给男的摁脚吗？这怎么？这是顾客啊，哥。啊，抱歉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能换间房吗？有点尴尬。不好意思啊，哥，今天爆满了，要不您对付一下？行，行，啊，不是，你坐哪儿？我坐这儿就行。啊，行，我坐这儿吧。摁脚师傅说啥时候来没？他得过一会儿。啊，得过一会儿啊。有点小尴尬哈。没事，这有茶。啊，行，喝点茶，喝点。那个，干杯。好，谢谢。啊，不是，不好意思，哎，没事，你这我拿一下。啊，哎，我有小尴尬。我觉得尴尬，这，哎，好，真干呐！别干了，喝一口。嘿，我以为那个找的女孩给我摁脚呢，我这人那个也对女孩可能有点过敏的，一碰我就脸红，特意找了个男师傅。真的吗？啊，真的。不是，姐夫，你不能这么逗我呀！看一下你脸红什么样？你行，有点烫了，我跟你说不说。你妈臭脚不？不是。那个不臭。我送你一条，你穿试试。别了，第一次见面不太好。没看。哎呀，行，那使劲点，摸着吃劲啊！好，谢谢。妹子。啊？哦，他刚才戴耳机呢。那什么，那个哥以前是专业的推拿师，不应让哥给你摁的。你真的，我要摁的不满意，你让他们接着摁呗，是不是？也行，是不？你先不问了。那个老妹儿，你往那边靠，我摁。啊哥，那费用咋结啊？哎，就正常来就可以了，我摁不满意你们接着摁吧。行。来，这个位置啊。哎，这疼是吧？承山穴，证明你那个湿气重，知道不？明白了吗？哎，多看看。还给技师上课呢。这话赶到这儿了，你看这力度还行不？行，是吧？挺舒服。哎，睡着了。哎呀妈，好家伙，怎么就要打呼噜呢？那什么，还有其他屋没？那是要打呼噜，我一会儿怕我呢。我给你问问去。不，就咱一块走吧，我天，我挺好一小丫头，就想打呼噜。